观众朋友你好，我是吴国正，欢迎收看今日新历7月初10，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咱先来关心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说明讲，今日阁新增加2个带病入境染着武汉肺炎的患者。蔡英文总统含内政部市国勇部长早起去空中勤务总队的基地视察，嘛宣布要甲空勤队员加薪水。昨深更，南韩的首都首尔现任的市长朴元淳新死去予警方发觉，到底死亡的原因就要搁厘清。观众朋友，咱先来关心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说明讲，今日阁新增加2个带病入境染着武汉肺炎的患者，一个是20几岁长期拢踮伫美国的女性，另外一个是50多岁伫咧中东地区咧做头路的男性。目前国内病例计共是451个，阁有中亚洲的卡萨克斯坦一国，讲有不明的肺炎发生。咱大家来听指挥中心曾仁祥发言人上盖新的说明。关新增2例的确诊病例的部分，那总共按450是一个20多岁的女性，那长期在美国工作，在今年的7月5号返国。所以我们针对他的接触者，目前掌握35名，其中2位是家庭接触者，另外22名是同班机座位前后2排的乘客。那这24位都会列为居家隔离的对象。那另外一个按451这是一个50多岁的男性，他长期在阿曼这边工作7月8号自阿曼这边返国就是从杜拜那边转机返国卫生单位掌握接触者有39人，其中有22人是这个同班机前后2排的乘客，那他们会列为居家隔离。另外比较可能，当然还是应该是说他的事实厘清能需要这个比如说哈萨克他们再去厘清，或者说世界卫生组织介入调查。不过目前我们的一个评估，就是哈萨克当地的 COVID-19 的疫情仍然相当严重。那这个所谓的这个不明原因的肺炎，当然最有可能就是在 COVID-19 的这个病例数还有死亡数都可能有低估的情形。那这个可能我们就会再密切注意。咱再来讲，内政部介管的空中勤务总队成立到今16天，派直升机出去救灾救难载病人，过程一步一步。归完了有成功的对象，到今已经有7000几人。早起蔡英文总统和市国勇部长嘛去到总队的基地，勉励顶下的人员，佮宣布空勤队员薪水有要加。总统蔡英文来台中空勤总队的基地，实地了解空勤的救难设备，佮去哩乌鹰直升机的驾驶舱，了解每一个详细运作。若是讲到空勤飞行员的执行任务，拢是冒真大的危险。总统蔡英文表示为免，嘛当场宣布替加薪。我认为国家应该也必须给各位更多的鼓励以及保障，所以政府决定从今年7月1号开始，对于每一位空勤飞行员每月增发我们的揽才、留才奖金。那么同时呢，我们也会提高飞行人员、空勤救护人员、共勤机组员的钟点。这波加薪水的范围包括政府家属每一个月有4万块的揽才奖金，还有执行勤务的飞行钟点费，空勤人员的飞行钟点费嘛提升。内政部指出，空勤总队的飞行员大部分拢是伫军中来的，有毕业身份。若是战争时阵需要编入去战争的人力，空勤总队表示，未来5年到期退伍的飞行人员是愈来愈多。总队长嘛向总统表达这个问题：3年之内要退28位，6年之内要退53位。每一次上网公告征求都找不到，那事实上就是待遇偏低。空勤总队表示，因为待遇比民航甲军方更较低，工作风险也较悬，人才欠缺的部分可能会愈来愈大。而且根据统计，到93年成立到今，空勤已经达成97100人。今年到今嘛执行16场的心灵火灾救援，除了提悬奖金甲飞行钟点费来甲人才留条例，今年10月份接收上下尾6架乌鹰直升机了后，总计有14架，卖加速来去台东甲上山基地，提升空中救援能力。记者综合报道。
再来讲，美国国务院又搁宣布要卖武器给咱台湾，主要的内容是爱国者3型飞弹、交换巨零件、试验认证、种种的保养，连带英国咱所采买400几粒共型的飞弹嘛包含在内，大大增加这款武器运用的年限。总统府这边嘛已经表示感谢，尤其这是美国川普总统上任到今第7摆卖武器给咱台湾了。台美关系进一步升温。美国伫咧通过5日抗系列军售了后，美国国务院初稿通过今年第2遍的对台军售案，正式批准大约182亿的爱国者3型飞弹演售案，而且通知国会，这项军售案包含换过期的零组件、飞弹认证测试，军售的范围包含台湾这几年来的采购，广告的总数有444粒的爱3飞弹，还有地面的系统。因为卖少飞弹甲系统已经服役10年，美方一个举动是要确保飞弹30年受期无问题，协助台湾维护区域威胁。我们这几年的军售跟以往有个很大的不同，比方说爱国者3型，它单项单品提出，它就会告诉你准或不准。我们之前买这个 Mark 48哈重型鱼雷也一样，单项单品单军种，他觉得可不可以，他就会批准。这项军售将有助于强化我国的自我防卫的能力，以及维护台海区域和平的稳定。爱国者3型飞弹系统性能真好，有防空反弹道飞弹功能。防空的lan炸距离是70公里，lan炸的高度有24.4公里。一粒爱国者飞弹lan炸一粒导弹的lan炸率有75%，若是同时用2粒，lan炸的比率会当提升到88%，会当规工作战，会当讲是防空真好的武器。国军部署伫各地区，亲像是台北万里、南港新店、台中太平平林营区、南部的部分、台南、高雄甲华东的空军基地，拢有爱国者的飞弹认证组。而且可以在大概45天左右，可以知道说，可不可以取得这些军售，所以我在整个兵力的呈现的那个效率上面就会大为提升。这是川普就任以来第7遍实施对台湾的军售，凸显台美军售的常态化。学者分析，美国改过去长期累积军售案，再用规批清仓的方式宣布军售案，即马互台湾比较日本甲韩国，正做回北约盟国的重要指标。总统府是感谢美国履行台湾关系法甲6项保证的承诺，协助台湾确保台海的和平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的大消息，昨下晡南韩的首都首尔现任的市长朴元淳因厝内亲人报案，讲伊失去音信。到甲深更，警方找到伊的身尸，照看嘛毋是他杀。韩国的媒体是推测讲，近来朴市长因为不动产的政策受人批评，阁有查某秘书嘛出面压伊私人的品行问题，可能这拢是致使伊行对底路去的因端。 서울시정은 안정과 복지를 최우선으로 하는 박원순 시장의 시정 철학에 따라 중단 없이 굳건히 계속되어야 합니다. 伫正式首尔市长朴元淳自杀了，依法由第一副市长市政协代理。伫初十早起，伊除了表示哀悼，也请首尔市民安心。市政会照已经过身的朴元淳的政绩来推动，一直到2021年4月初7补选为止。首尔警方是伫咧初9下昼5点半接到朴元淳的查某囝报案，讲伊伫中昼左右交代几句，敢若是后话了就失去联络。 警方就随开始找人，伫当地时间初10透早左右，伫城北区的岳阳公园附近找到朴元淳，验过已经过身。7시간 동안의 대대적인 수색을 진행하여 7월 10일 00시 01분경 성북구 북악산 성곽길 인근 산속에서 사망한 채로 발견되었습니다. 今年64岁朴元淳是自由派社运人士甲民权律师出身。2011年补选选调首都市长，伊是目前任期上久的首尔市长，也被认为有机会参选2022年南韩总统。不过，伫最近因为不动产政治业务感到压力，也有秘书性女员工搁怀疑性建校贷迷途事件。外界又讲，这有可能是伊自杀的原因。 구체적인 사안들은 앞으로 수사를 해봐야 되겠지만 현재로서는 특별한 타살 혐의는 없어 보이지만은 향후 연사사건 그 처리 절차에 따라서 심도 깊은 수사가 진행될 예정. 不过，详细死亡原因，由安等待警方进一步调查。
目前朴万孙的遗体是放伫咧首尔大学病院，因为这是第一遍首尔市长伫咧任内过身。首尔市政府决定替伊举行首尔特别市葬，葬礼是5天，民众会当去致意，告别式伫咧13举行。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美国联邦的最高法院上新的裁判决定讲，川普总统就要甲伊报税金种种私人的财务资料，交予检察官查明详细。这条判决正是表示，就算现任的总统，嘛袂当脱开公开财务这项法律的约束。啊，不过另外一条案是国会议员要求要看这个资料，最高法院就无接纳，已经发回下一级的司法机关重新审查了。美国联邦最高法院查到针对2件有关总统川普财务记录的诉讼进行裁决，其中一项案件，大法官以7-2的票数裁定，纽约检察官有权利来看川普包含税部在内的财务记录，包括川普提名的2名保守派大法官戈萨奇甲卡瓦诺，即摆嘛徛伫多数派。最高法院的裁决嘛表示，就算讲是现任的总统，嘛无绝对的豁免权。川普嘛表示非常不满。Because frankly, this is a political witch hunt, the likes of which nobody's ever seen before. It's a pure witch hunt. It's a hoax. 纽约房地产大户出身的川普，是少数伫咧选总统进前拒绝公开财务状况的候选人。外界质疑川普可能碰碰财务水准，嘛有可能暗砍税务的违规细节，也毋过拢叫白宫的新闻秘书否认。The media has been asking this question for 4 years, and for 4 years the president has said the same thing. His taxes are under audit, and when they're no longer under audit, he will release them. 也毋过另一件诉讼，有关联邦众议院委员会要求取得川普报税单等等的记录，因为涉及三权分立，最高法院决定发转去下级法院重审。Careful reading of the Supreme Court ruling related to the president's financial records is not good news for President Trump. The court has reaffirmed the Congress's authority to conduct oversight on behalf of the American people, as it asked for further information from Congress. 美国广播公司 ABC 指出，一般大众由原真歹伫咧大选进前知影川普的税务也是财务资料，因为这资料若是交予检方，依法就必须要保密。记者林浩如整理报道。下晡上届新国内重要的消息，中央政府要搁增加第3批，替各行各业消透困难纾困的预算。行政院苏贞昌院长已经宣布讲，这回会拿2000亿起来运用。不过，这也引人议论讲，敢会留债务予子孙，也是影响到别项建设的。苏院长讲，在伊咧看，眼前就要先替产业界渡过艰难，才有法度搁再拍算未来啦。中山南表示建议行政院长苏贞昌设在大墩水枪区溪流西边的步道，以行动鼓励民众去爬山。伫热天，这嘛是一种避热的方式。但学生平常时爱伫学校上课，苏贞昌进前宣布2档内底，各中国小的教室拢要装冷气，毋过电钱送来出。苏贞昌提出中央补助的2个标准，希望县市政府跟教育部、跟经济部都配合，赶快在后年的夏天前把它做好。至于电费的负担，政府也有规划，在不浪费电，大家公平使用，那经费中央会来补助。毋但电钱有补助，苏贞昌嘛伫行政院会指示，编列纾困3点特别预算2000亿，来挽救受到国际疫情冲击的产业，像是制造业、观光运输业等等，煞引发债务留予子孙，排除其他建设的疑虑。但苏贞昌认为，无即马哪有未来？这一切都有立法院通过的特别条例规定来依循，我们也都会把钱花在刀口上，全国同胞同桌一命。我们不但防疫要做好，纾困也要做好。所以现在我们还是要对在困难中的产业，助他们走出困境，否则没有现在，哪有未来？立法院临时会已经咧进行抢家的卖户处理纾困预算。苏贞昌指出，以纾困特别条例规定，后续的预算送到立法院了后，政府阁会当先摕来用，因为救急必须要及时。另外，对前总统马英九批评国安法甲港版国安法差不多，苏贞昌认为这种比率无妥当，对未来相关公务人员去香港，伊讲政府会有应用措施，会伫主管部会搬证说明。记者郭山朋友做台北报道。铁路局嘛宣布讲，7月15开始，
接落人客摕振兴3倍券来拍清单，毋过是无要食走，啊嘛袂当退票。若装练坐车的时阵，甲有人客工课安排有动辄，是会当照规定摕车票来改时间。若改头一摆，手续费嘛免另外搁加扣。振兴3倍券后礼拜3、7月15正式开始，代替宣布，专本3倍券会当买代替车票甲商品，像讲一般的个人票、团体票、电机票、就油券等等。另外，代替网工厂甲代替便当本铺的实体店面所卖便当商品、食食类，嘛拢会当来用专本3倍券。民众的3倍券是白订电子票证，包括电机票代替网工厂的线电购物都袂当使用。相关的回馈机制是由电子票证公司专请经济部来认定。按照民众绑定的信用卡或者是行动支付的部分，那他可以去按照现在的购票方式购票、退票、换票。绑定的电子票证的部分，则是我们开放直接在车站进站乘车上下车刷卡。代替局表示，根据振兴3倍券的使用限制是袂当找钱、转卖、换钱，也是退现金。所以民众若是用专本3倍券来买代替的车票，拢袂当退票，但是会使换票，无限制另外几摆。而且第一届换票毋免收手续费，第二届以上换票爱用手续费，不离个爱付现金。车顶伫卖便当商品、食食类等等的服务嘛，袂当用3倍券。那不找零，那我要去买很多东西吗？就不考虑了。对对对，3倍券可能用在别的地方了。蛮多限制的。所以宁愿用在比较多、比较自由的地方。另外，为了进行车头的店家，代替嘛宣布，伫7月15到8月15，若是有摕代替车票的票根去全台湾的代替商场，啊，搁有台北凯达大饭店，拢会当享受拍折优待，形成加倍的效果。记者综合报道。南南行政院设振兴3倍券，农委会嘛已经宣布，要搁赞500万份，1份250块的农游券，带动农业的旅行。啊，干那桃园市内都已经有73大旅游场所业者要参加，讲农游券伊嘛要收。市府另外搁宣布，要倾200万出来补助学生的校外教学，鼓励农渔业观光的活动。秋叶啊，得到微风慢慢的落来。欣赏热天的莲花，或者是伫咧大莲顶头翕相，游客拢算甲真欢喜。很有趣，刚下去有点紧张，啊，后来发现很稳，对，很好玩，这边很漂亮。真的太漂亮了，就是等一来再来，而且又不热，清风袭来，哦，觉得好舒服啊。这个正拄是桃园的莲花季，也是新冠疫情解封后，桃园第一场大型观光活动。拄到3倍券加农游券的加持，在地业者希望会当带动农业旅游消费。现在外国人不进来的，但是台湾人又没有出国，反而台湾人到农场这边来的人是非常的多。这个券，我相信在促进这一次的这个就是旅游，尤其我们国旅的部分哈，应该会有非常大的帮助。感觉不用从口袋里面拿钱出来消费这件事情，我相信会让大家蛮感兴趣的。因应新冠病毒疫情的冲击，行政院除了推出振兴3倍券，农委会也推出500万份250块的农游券。桃园已经有73间业者参加。桃园市政府也决定加码200万补助校外教学，加强带动桃园农渔部加观光休闲产业。记者综合报道。早起立法院的临时会嘛，行使考试院人事的动议权，国民党团和民众党团拢拒绝入去转票。时代力量这党是转无同意票，将其尾考试院长的提名人黄永川和副院长的提名人周凤宪拢摕到65票通过。好委培缺，分好分满。国民党伫议场外口举牌抗议考委投票，拒绝替考委背书。立法院初10早起进行考试院正副院长甲考试委员人事同意权案的投票。民进党立委排班固伫咧议场，而且加急动员，避免人事案卡关。国民党团甲民众党团拢拒绝入场，替考委投票背书。4党都有备考监的版本，结果还是硬要提名，那不是酬庸，那是什么？好，所以我们没有办法接受这样子的酬庸名单，所以我们不会投票。没有任何一个人回复，也没有任何一个人缴交。那我们真的非常合理的怀疑说，你到底有没有适格能够赋予宪法所赋予给你的任务，去独立的行使一个考试权嘛？
时代力量补办科委被提名人无回复问卷，不过也是会行使立委的职权，一场投下无同意票。伫咧11点开票结束进前，国民党团举票语入去议场内底，画口号干扰投票。考监两院确实有需要做一个所谓在未来修宪的状况去做一个处理。可是呢，在修宪之前，在我们的宪法规定，确实它就是存在的。初十早起11点。投票结束，民进党团因为有人数较侪优势，考试院人事权投票已经顺利通过。议长被提名人黄永春摕到的票数已经达到立委席次的一半。也若副议长被提名人周凤宪，同款是以65票的同意票顺利通过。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艺术水阁好，国政解说两句啊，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讲考试说考试，讲起来考试若公平。为国己财，这是介要紧。咱嘛知影讲过去咧考试拢是上京考教。哦，即句话足久毋捌听呢。国政啊，即摆毋剩戏文有咧讲尔，无毋对。国政今日吼特别捡即句话出来，咱互相来探讨。这就是既然要考状元的时代，毋是单单的省份咧考，当然都要上京去考教。尤其即个第4字即个教，国政啊，你注意甲看哦。即个教吼，普通时啊，咱是毋是拢讲学校的校？啊，你哪会写即个教？对，即个就是台湾话内底教破音。学校的校，咱读校。毋过即个教，照解说，就是考试的意思。毋则讲上京考教这4字正确爱安尼写。这毋是教育的教，是讲考试即个教。尤其吼，国政即马举一个咧来听，你就知影。咱册要出版进前，国政发表新册呢。你吼都要经过编辑，经过出版社详细来校对，就是校讲吼，到底倒一字拍字拍毋对，这2字就是讲叫做校对，毋是讲叫做校对哦。这校破音，今日提出来互相做参考。啊，讲考试说考试，我哪有迄个足够考试的人？咱民间一句话咧讲吼，我看伊都免啥准备，咱安尼考出来拢100分，佮每一科逐科拢100分，毋是强起来100分哦。即落咱过去台湾的一句话咧讲这吼或者读情史册啦。对啦，前世后世的代志，有当着啊人毋信，毋是讲人人拢信因果，拢信后出世会发生什么代志。毋过即句话民间咧讲，就是讲伊免读啦，因为伊册吼前世就读了，只叫做读前世册。看人读前世册，咱嘛免自暴自弃，毋免怨叹。讲伊安尼免准备就考较遮好，是得咱来想讲吼，世间事转变，有当着咱无法度料想。因为今仔日咱伫咧歹，今日咱伫咧坎坷，无代表讲明仔载咱共款遮尔啊艰难呢。你着爱认真，你着爱拍拼，拍拼都无得较有机会啊！莫讲无拍拼，毋则讲吼，我哪有一句戏文顶头常常咧讲的话，这顶下句啦。顶句讲叫做3年前书读，下句讲叫做3年后读书。对，3年前吼，老师伫咧导学生哦。当然这3年无得确啦，我哪有会去出讲500年啦吼。3年前书读，老师咧甲咱教，毋过有朝一日，咱若搁较拍拼，咱若搁较认真研究的时阵，3年后换读书，换咱学生有才调教老师，这也未必然。所以吼，咱做人。无论讲参加倒一款的考试，参加倒一款的竞争，一定要认真，一定要骨力，一定要认真骨力，搁拍拼。你讲看有影无？顶日啊，咱关心继续政治的消息。前几日前，国民党2个立委林维洲和孔文杰出面也讲，总统府苏家全秘书长的孙仔张仲杰伫咧担当长营铁工厂总经理的任内，牵涉4站不法的案件。啊，早起孔委员阁出面讲。过卡新伊的办公室就去接到乌道卡来的电话，啊，但刑事局也已经因讲会赶紧查出这桩恐吓案件的真相。荧幕顶出现国会议员嫌备案乌道恐吓者庆记，看板顶头也写有警力告立委，无警察掠乌道。国民党立法院党团伫初10早起开记者会，讲因进前表出总统府秘书长苏家全的卫生啊张仲杰。伫当刑总经理期间，涉及4项备案了无偌久，党内立委孔文杰等人伫初9就遭受到乌道的电话恐吓。孔文杰讲，伊的办公室加助理的手机啊，连续几多天拢接到无名的电话。我们现在台湾变成这样子了，黑道治国，在立法院内看到一堆警察，我们说以为是警察国家，结果在外面是黑道
横行，恐吓国会议员。我的助理在旁边哈，他就说报告老师，啊，刚才接到恐吓电话啊，什么恐吓电话？他说用台语口音，啊，就是这个偷刀啊、拔蜡这样的啊，那这等于是恐吓了。电话接起来，是有人用威胁的口气，一直骂3字经来恐吓。当时也讲，这是伊做立委16年来第一遍互人恐吓，涉及人身的安全。南洋立委叶玉兰也讲，那这边电话恐吓案件调查无结果，一定是政治介入。对于委员被恐吓案我们立即受理，积极侦办。孔文吉委员若被恐吓的话，报案抓人，就这么简单。刑事局也讲，一定会积极侦办。南洋立委质疑，国会议员刑事职权宪法案所互人恐吓，幕后是毋是有庞大利益加无法度互人知的代志？要求刑事局一定要将幕后的踪影人找出来，加专案查清楚。记者综合报道。中央公园来关心6都的消息。英国当年7月初，台北市和上海市的市政府拢会联合举办双城论坛。今年因为武汉肺炎咧团，时间有较前着。昨早起，郭文泰市长嘛宣布7月22日以电脑镜头连线视讯办理今年度的论坛。另外，昨昏郭市长接受访问的时嘛开声表露讲，已经有咧准备4年后要选总统。7日透早参加台北市长节记者会，台北市长郭文泰看起来心情是袂歹，当场宣布讲，受到疫情影响去前朝的2020台北上海双城论坛，确定伫咧7月22日用视讯的方式来举办。不过郭文泰伫咧初九接受电视专访的时阵表示，视讯软体台北市府无要用华为，上海这边无想要用 Google， 目前要敲袂好势。绝对比两岸一家亲好嘛。我还是相信说有交流才有善意，双方都有不行的、不能用的软体嘛，对的。譬如说像用户有问题的话，我们通常都会排除。若最近台北捷运1280个月票，去互标出有3张卡，愈甲超过1万块。郭文泰是看讲，若使用超过3000块的，都爱查伊的路线。去互哪里的市议员批评讲，开食甲饱的餐厅，搁惊到食的人客。郭文泰回应讲，好的政策要是爱实施，不过政府嘛是爱管理。抓到了7个公车司机，你知道吗？再刷1280，再赚那个不应当有的利益嘛。所以我们是给你方便，不是叫你随便的。郭文泰初九伫咧电视节目的专访当中，头一届明确表态，针对2024总统大选是正在准备当中。我明白讲要当总统还要好好学习，这个不是要准备的工作相当多。谦虚讲会好好学习，不过实际上郭文泰最近动作袂少。大鸡蛋都要复工，可能会成做伊的政绩，还佫有大动作，佫有个特曼案，外界拢解读讲，郭文泰已经伫咧清理战场，一步一步行向2024。记者综合报道。过来讲，高雄市韩国瑜市长罢免案断票迄一暝，市议会柯坤元议长对落厝内楼骹来别说。早起柯坤元的看守林思娥女士嘛去到高雄地检署门口口，表示要控告红晒目睭磕落去了后，一寡咧议论伊的名嘴甲政治人物，因为在家属咧看，有真侪件事实在拢是咧抹黑。国民党议长补选，挂着乌银目镜伫镜头头前真生气的是前高雄市议长柯坤元的太太林思雨。伊10号透早伫几个国民党市议员的陪同之下，来到高雄地检署，准备过名嘴姚立明、市议员梁文杰到王浩宇这寡人，伫柯坤元过身了后，继续抹黑伊。这还有天理吗？我失去了一个老公，孩子失去了个爸爸，还要看他被抹黑，这是什么样子的心酸与心痛？乌道议长弊案也是跋筊组头顶，一篇搁一篇面册的文章，拢是伫批评柯坤元。互林思雨真委屈来表示，这口气伊吞袂落，但是红告的人嘛是有话要讲。其实我在脸书上面也第一时间就已经致歉了。但是如果家属坚持要提告，那我也只能尊重。如果只是一个脸书的贴文，引用了新闻标题，却要被这样子持续的无限上纲政治操作，我想社会自有公平。柯坤元过身了后，嘛，互高雄市议会爱丁补选议长。国民党团假投票了后，由资深的议员曾丽燕出线，但党内嘛出现无同的声音。民进党团这边是伫张胜富甲陈明哲2个人之间协调，后礼拜会搁开一道协调会。补选的日期目前有可能会选定伫定期会结束，还是市长补选了后。
记者陈焕武、陈显坤高雄报道。高雄公园来讲屏东，昨下晡屏东恒春后壁湖的外海，3个去畅水的民众体力用尽，伫咧海面浮浮沉沉。加在恒春海巡队去到位，3人拢有救起来。但畅水的教练就提醒讲，畅水上好就爱早铺水地，万不然若意外发生，救援的人员嘛通较紧找咱会到。尤其未出海之前，海面天气甲风影拢就爱斟酌大声。水客好像本体在呼救。畅水的民众体力支撑袂调，伫咧海中央随着海涌浮沉，伫咧海面上架黄红色的浮力地向外求助。海巡人员接到通报了后，赶紧等救辛苦，把受困的民众救起来。当时海象恶劣，往那风力546，阵风8级，巡防艇接获播报后立即前往通报海域。这站意外发生伫咧初九下晡3点半，屏东恒春后壁湖港外0.3里的海域，迄当阵海涌真强。阵风达到8级，是比适合畅水的4级悬真济。好这3去畅水的民众，因为体力无够，伫咧海面上浮沉一段时间，好在因手里真险猛的水面漂击，变作因救命的关键。万一你跟前伴失散了，或者是被水飘走了，你可以使用这个浮力带，让水面上的人跟船只都知道你的位置在哪里，比较容易找到你的位置。畅水教练嘛提醒，伫咧畅水进前，会当去中央气象局的网站，注意畅水点迄天的风力甲海涌的状况。若是有要去较深的所在畅水的需求，嘛当做相关的教练来协助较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昨深更台南市南区发生4个高中生甲1个国中生瞒去一搭公园来起骹动手，但警方和教育局拢已经开始伫咧调查实情。教育局就提醒讲，幼稚教育做人父母的，就要较注意咱家己的囝儿伫咧学校外生活的动静。画面顶悬4个高中生带1个国中生来小公园内底，亲像是咧开讲，但是后一秒煞动手拍人，全程拢互民众翕落来看伫咧网络。他们是在这边吵架了，然后对，大致上是安尼啊。啊，暑假开始，暗时拢固定伫遮半暝啊，差不多拢足晚的伫遮开讲。附近的住户讲，可能是特别休热，指定高中生定定半暝伫遮聚会，无清楚是有啥物恩怨。也若是警方接到通报了后到场，根据了解，去互拍洗过的学生，进前捌甲拍人的细号的学生冤家过，初九暗时约出来谈判。刷去互4个高中生证，警方嘛会传唤拍人的学生到案说明来找出真相。他之前系雇与1名高中生因口角产生争执纠纷，这名高中生向国中生询问说我们之前的口角纠纷该当如何处理？那这个国中生回复说，那不然我让你打一下。那这个过程当然高中生就持安全帽打了这个国中生一下。那今天也有学校陪同孩子去做验伤的一个部分那学校针对这个孩子这件事件也有做一个相关后续的辅导，那以及暑假期间会对于这个孩子的生活上会多一些的关心跟留意。台南市教育局强调，特别休热除了要求校方爱加做宣导，避免学生囡仔半暝伫外口佚佗唔回去厝，影响身心的安全。同时嘛，呼吁家长休热的时阵爱加注意学生的生活，才会当有一个安全的假期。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学生囡仔，卫生福利部上届新的调查发觉讲，高中生已经发生男女间性行为的比例，100个中间就跌了将近6个，尤其查某囡仔比例，阁是过去调查上届侪一回。这学生无论男女，后四成拢无去准备着撇胎的工课。医生就警告讲，少女若伤早发生男女关系，是会增加染着性病，甚至是子宫头癌症的机会。青少年发生性行为的比率哪来哪悬，而且甲网络的色情资讯超磅有关系。高检署上新的调查，13岁到15岁青少年健康行为，结果发现10个国中生上少有4个接触过色情的媒体，其中有超过半数头一遍接触的年岁是落伫咧10岁到13岁之间。青少年他接触的一些讯息也比较多嘛，那所以在这个部分，我们是希望这个青少年还是要在这个使用一些相关的媒体的部分，还是要特别注意。高检署表示，这10几年以来，高中生发生性行为的比率对2%升悬到5.7%，
其中查某囡仔有6.2%捌发生过性行为，比率是创新悬。但是较互人烦恼的是，高中生无论是查甫囡仔也是查某囡仔，有将近40成性行为无避孕的措施，嘛创下10年来的新悬。医师警告，伤早发生性行为，除了较高无结婚就有身，青少女的身体系统也未发育好，嘛增加以后得性病、白血甲子宫颈癌的机会。青少女在这个时候很容易得到将来生育方面的这种负面的作用，因为她的输卵管跟她的阴道本身发育都不是很成熟，这个时候是最脆弱，有细菌进去的话，就很可能就会把它破坏掉。医师建议父母要加用寡时间来陪囡仔，注意囡仔交朋友的情形，唔通歹势教因讲性教育甲性知识。也若是国建署是强调讲，会跟教育部配合，伫校园加强性教育课程，校方嘛会当提供正确的性观念甲性教育的问题咨询。记者综合报道。今日早起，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所举办的社会对话展览正式开幕。杨翠主任委员表示讲，只有面对过去的黑暗，才有法度迎接未来的光明。尤其戒严迄时种种损害人权的案件，到今拢还无公布出什么人是加害者。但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这边嘛讲，已经正咧研究，要先参考人别国的做法。咱来用这个来透视吼，让咱看到个乌影。促转会举办的迄时啊，未来国社会对话展，早早起伫开幕仪式，主委杨翠表示，过去的代志袂家己无去，除非咱愿意去面对。迄时啊，未来跟主要的策展理念就是光影、时间跟对话。这个裂缝吼，有大家的力量，光线才可能出来，那个不是自然光啊，那一定是每一个人燃烧自己那个火炬所形成的光，才可能照见那个深渊的黑暗。展览嘛应用活动软体，互民众会当甲台湾的转型正义来对话。若是过去要到38年的戒严体制，发生真侪人权侵害案件，交警所无公务机关的加害者去互追溯不法。促转会指出，目前台湾先一项委托研究，后续会请学者来做整合研究。先针对就是说国际上做转型正义的国家有去执行人事清查的经验的国家去做比较研究。那所以针对他们立法的过程、他们的条文的设计，还有实施的影响，去做一个请学者做委托研究。副主委强调讲，后续促转会阁要针对具体实施的对象，还有实施范围等等，做各种综合影响的评估，嘛会透过对话接受社会各界意见来做政策推动的依据。记者综合报道。促进转型正义，就是咧顾社会公义。今年度台北电影节社会公义电影奖2出得奖的作品，今日嘛公布，一出是纪录片《我的后生是死刑犯》，另外一出短片名叫《主管再见》，剧情就是咧描写少年人怎样的一再出入监狱的过程。自觉父亲对他偏心，不满父亲多次要求他出外工作，埋伏在家门口砍杀父亲100多刀后致死。111刀杀死老爸死刑犯陈玉安，2019年伫咧台北看守所用手连锁自杀死亡。纪录片《我的后生是死刑犯》经3位死刑犯做主角，想要拍开社会甲废死期对对话。希望大家认真去想一想死刑到底是什么。那现在大部分的民众，我觉得对重大刑案的态度其实是一种吸反射的态度啊，就是他杀人了，那他就死吧。可是我觉得死刑是一个相对复杂的社会制度，然后它背后有很多结构性的东西需要讨论。台北电影节颁奖典礼伫10月公布得奖名单，已经几多年的绘画赛社会公益电影奖，一自其中选出探讨社会议题的入围电影，搁再做另外评选。今年总共选出13部电影。最后决定要颁予最佳纪录片入围之一的《我的后生是死刑犯》，也个入围最佳短片的《主管再见》。当然自己要保重自己啊！主管再见。因为我去当就是服役1年，那个监狱都是就是不会有重刑犯，所以大家都进进出出的，回笼率有点太高，他们好像有70%的回笼率，所以才会最后选择在少年。公益奖它最主要的一个目的就是希望，社会上重要可是却比较少人注意到的弱势的问题，好，或是边缘的问题，能够在影片里面被看到。这2部得到社会公益电影奖的作品，拢甲司法矫正制度有关系。主管再见的导演林阿佑。伫北艺大读电影硕士，半路北去桃园监狱少年观护所做大退役，甲监狱内面所看到的、所听到的，拍做伊的毕业制作，
也互观众看到有一寡少年人一直出力感觉袂处境甲无奈。记者综合报道。同在咧关心咱的环境，联合国世界气象组织担警告讲，未来5冬尚无2成机会发生，全世界平均测气温比较工业时代开始进前，还佫较悬1度半。这就是地球暖化愈来愈显明，极端的气候嘛愈来愈可能会产生。你像南非、澳洲甲非洲一寡地区，拢都要加强提防，会有可旱的情形。非政府国际环境组织绿色和平一阵气候人士找到爬起伫咧修复的巴黎圣母院，差不多80公尺悬的天车顶悬，甲布条挂起哩，顶悬写气候该是行动的时阵啊！几啊点钟了后，因拢落来涂骹。绿色和平表示，并无人去互掠去。Monsieur Macron, il fallait bien Notre-Dame de Paris pour que vous nous entendiez. Le climat, c'est une urgence, il faut s'en occuper maintenant. 找到迄天，联合国气象组织根据地球各种高温的现象提出警告。Something like 20% probability that we would reach a year during the coming 5 years that where we would have already 1.5 degrees warmer climate than during the pre-industrial times. And it's very likely that we will see months where we reach this 1.5 degrees already. So there's 70% probability that we would reach that. 科学家表示，人类活动造成气体排放，致使地球即马平均的温度比1850年到1900年之间悬至少1.1度。We have seen more than double the global warming in the Arctic, and that's going to continue. These tropical zones will face lower temperature changes than the global average. South America and Australia and some parts of Africa would face more severe drought during the coming 5 years. 因为疫情的关系，前几个月，真侪国家的封锁措施，确实让二氧化碳的排放量减少4%至7%。不过，塔拉斯警告讲，这只是暂时的影响。目前全球各国并无成功落实巴黎气候的协定，也就是爱甲全球暖化的气温控制伫咧摄氏2度以内。记者综合报道。昨昏台中市议会三读通过石虎保育自治条例，这嘛是接伫咧苗栗县后壁第2县市通过保护石虎的条例。尤其台中市佫规定，石虎较接出入的范围内，公共工程若要开发施工，拢着爱先对保育委员会去咨询，佫着爱采用对环境较友善的施工法。山鸟保育又搁向前行一步，石虎保育自治条例，提到伫台中市议会三读通过。台中市嘛完成106年到108年台中山鸟族群普查的计划。台中市农业局表示，会伫石虎保育委员会，还佫有石虎热区做定期检讨。也若台中市办的是佫较严格，公共工程都要接受我们师府委员会的一个咨询，3年要通盘检讨一次。台中市伫后里、新社、东市、北屯、和平、太平、雾峰、甲大安溪、大甲溪、大肚溪等等的河川，拢有发现过山鸟。石虎条例实施了后，公共工程开发的面积1公顷以上，新开甲混跨的车路长度若是1公里以上的，而且伫咧台中石虎热区内底，都爱伫规划甲施工的阶段，甲委员会咨询，甲采取友善环境的工法。针对这点，石虎保育团体是表示肯定。师傅他在整个移动的时候啊，甚至觅食的时候，常常会用水域的这些环境，所以台中市这一次通过的这个自治条例呢，在这个部分把它列进来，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事。未来实施的过程中，慢慢的去了解它有没有什么需要修正的地方。甲去年实施苗栗县的版本来比，台中市公共工程开发的专家咨询是常设委员会的形态，毋是专家小组，更加有约束的力头。也若石虎热区入法，3年一届通盘的检讨，嘛增加春秋的空间。另外，鼓励民间若伫石虎热区施工，都要提出咨询。也若农经区有生态补偿等等的奖励，这拢是透过苗栗的版本，佮修正佮调整的。希望这个拍拼会当互台中市的石虎保育佮较招全。记者综合报道。搁来关心农业，台湾过去人称金蕉王国。1997年迄阵外销长好，干那销日本就超过18000吨。不过近来却拢撞到东南亚的国家咧竞争，总外销剩无2000吨。这当阵经济部就和屏东金蕉运销中心合作，运用现代智慧科技提升种植的品质，打算今年就通搁再销尚无2000吨的金蕉过日本。
风向风速拢传入去，直接传到云端。设伫咧屏东这片金钟园内底的感测器，会晓即时监控金钟园的状况，运用智慧物联网这种高端的科技，串联金钟园的湿度和土白养分相关的资料，互金蕉农不管好天也歹天，拢会使靠伊提供的大数据来管控金蕉的品质。因为数据里面所产生出来的定义，才能够解开我们多年来种植上。为什么我们淹水一定要淹到什么程度，或是我们施肥的量一定要到达哪里？英国台湾嘛是金蕉王国，根据农委会统计，台湾伫咧民国96年销去日本的金蕉量上介多，超过18000吨。日本当地拢甲咱台湾出产的金蕉来做是高级品。不过这几年因为菲律宾、厄瓜多的金蕉介绍较俗，即阵台湾出口的数量无到2000吨。即马经济部和全台湾上大的金蕉产销中心合作，用上新的科技转型农业生态，互金蕉有国际认证的种植标准，也有产销履历。用大农来带小农，那小农挺大农呢，大家一起用面对极端气候，用科技化的设施设备，能够用 AI 重返日本市场。这套 AI 智慧科技，唔但互金蕉农省时省工，也助咱因摕到全球良好农业规范的认证。打算今年就要销2000吨的金蕉去日本，重新打入当地高级的资格市场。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嘉义县太保一搭专门咧饲五过鱼，南洋节就是现代所讲的台湾雕的鱼温5月收成了，当着雨水期，缺底拢还未整理，当水草煞变做一空一空。连日本的电视台嘛咧探讨讲，到底这款情形哪会来发生？嘉义县农业处就说明讲，其实起因就是台湾雕的雕工伫咧生团的习惯性。伫草埔顶面一个坑，大细看起来差不多，而且数量阁真侪，画面看起来相当解句，嘛引起各界好奇，甚至吸引到日本电视节目的讨论。但事实上，这一坑一坑的草埔毋是人工制造的，是嘉义县太保一个渔区啦。日本的电视台，它是台湾的助理，然后要用在日本节目，要我授权给他用，这样。拍嘉义当地的一个特殊景色，然后竟然会作品竟然会传到日本去上了电视节目，也很意外，很高兴。渔区出现一坑一坑搁发草的奇景，嘉义县农业处就表示，因为港的五过鱼咧拖种的时阵，会伫区底挖坑起因某的五过鱼来才拖卵。迄当阵渔区收成完多好无水，大家才会看到区底的情形。这个余温正巧还没有再进入整个池底翻新整池晒池的程序之前刚好有下雨遇上这样子一个池底比较肥沃的时候那这一些青翠的草就长出来，就形成这样子一个冻草原的一个景象。动物的习惯加上天气的配合，产生这特殊的画面。不过，是毋是每一个饲五过鱼的渔区拢会安尼？农业处嘛指出，这个渔区无外海，加上阁是正水养殖，所以土壤才有法度发草。如果是咸水养殖的渔区可能就袂出现这样的画面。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民间咧讲老人无艺无法度步，猪肉咱就毋通攞甲论步步。但中兴科技大学嘛特别设计出软料的食食教学的食谱，摕来训练志工煮好食，佮方便食，通好照顾老大人安心快乐养老。教室内面长辈做伙动手做好料，这毋是普通的料理，因为顾虑伤重的食物长辈家无法，所以老师特别安排好食佮好料理的食物。就来遮，大家当讲过去，谈未来，佮手佮叮当啦，运动嘞。然后，因为我们这样子在带领的之下，然后所以社区的这些就是干部们，社区营造的还是长照据点的干部们，知道说原来还有这么多的选择。因为台湾这个部分银发食品软质饮食的部分目前还正在起步而已，我们希望未来可以越来越推广。鼓励长辈行出家门，甲共伴做伙开讲活动筋骨，和老年生活丰富精彩。但真侪活动的举办，拢需要靠志工的帮忙，尤其偏乡地区高龄的志工比例悬，因此中间科大嘛特别举办一系列课程来培育在地志工。在我们推广计划的过程中，我们发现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这些志工他们虽然有服务社区民众的心，但是他们有一个困境，就是他们没办法去增长自己的技能。那我们爱健康互助团队发现了这个问题，到社区来进行课程培训。
除了设计各种课程，社区嘛不定时举办宣传活动，像是反家庭暴力甲防止失智的关怀宣导，希望借着整合跨领域的专业知识甲丰富的资源，建立完整的社区照护系统。记者采访报道。搁来讲，花莲县内掠起来有3000个听甲讲拢较不便的人士，毋过专管敢若3个手语老师。为着这条带，一个有牌照的手语翻译员刘秀团，伊就要免费开班教课，通好尽量方便这个听甲讲拢较需要协助的对象。过去的4年，政见发表会认这个手语翻译，都是目前宜兰花莲台东3县唯一一个有以及手语翻译员证照的刘秀团老师，服务10年，即马已经练甲像翻译机同款。伊讲翻译的时阵，重点是袂当有家己的情绪。聋人在打这个的时候啊，我们就要忠实呈现，不能自动就把声音消掉。我们要培养出面部改色、灵机应变。包括法院、病院，只要有人申请手语翻译，老师就会到现场服务。不过花莲目前拢总有3000外个听语障碍者，手语老师煞敢若有3个，而且语障听障的人数大部分袂晓手语，甲外界互动嘛少。我看到他们那种无助跟痛苦，所以我最大的心愿是把他们找出来。免费教他们手语。老师平常时啊，伫咧文乐病院做志工，所以院方嘛决定要找一间教室，帮助老师完成伊的心愿，嘛，互大家来学习。包括我们的志工以及我们的员工，透过这样的一个手语学习，然后也可以帮助更多的人。有这样的机会。让聋人跟我们都可以学习的话，是更好的。县府社会处表示，为了服务听语障碍者，为今年5月份开始，逐礼拜1、拜3早起9点，会提供1点钟时薪的服务。若手语老师无够的问题，其实伊一直拢有开班伫咧训练，不过报名的人有影真少。记者综合报道。我来看中华建国科技大学今年一个出业生蔡国龙已经食到58，因为查某囝的鼓励，才倒转去学校内底进修。尤其查某囝佫逐工陪老爸入去教室上课，当双人嘛拢做伙考到几两张证书，有影是喜上加喜，地远的好事。甲证照展出来，这拢是查某囝蔡贤家陪老爸蔡国龙伫建国科大读册，2个人同齐去考的证照。今年6月就要毕业的蔡国龙已经58岁，讲到来进修的过程，伊也有满满的回忆。考试的那种成就感啊，就是还有就是女儿陪伴啊，这种幸福是别人没有的。最难熬的，最难熬就是算数学跟读英文。数学的时候听不懂啊，回去又问老师、问助教、家教的时候，家教又很凶。蔡国龙伫查某囝的鼓励之下，转去学校进修。虽然伊讲查某囝咧教伊的时阵真歹，不过伊也感谢查某囝逐日拢陪伊去上课，互因的感情愈来愈好。蔡贤家嘛讲，虽讲爱上班，佮爱陪爸爸来上课是真忝。不过，伊也得到袂少的好处，得到跟爸爸相处的回忆嘛，然后也懂得如何去包容大家，就是包容爸爸的脾气这样子，对。然后其实在这4年中，也跟老师那边也学到很多东西。查某囝陪老爸读册好心，点电话会都无地吹，连校外老师也学了讲，这对爸仔囝实在真认真，确实是其他学生的好模范。记者综合报道。来讲，台南市目前正伫咧举办台语月活动，连续休困时啊，拢推出台语词啊，这就是打头家和民众拢专门讲台语，连看板嘛拢写台语，学语言嘛通体会到真感动人的人情味。上好啉的台湾茶来啉茶哦。下晡来到台南五湖踅市啊，这个市啊有啉的嘛有食的，这边有古早府城的大卤面，遐卖是规粒的山野冰。你敢有发现，遮的看板拢写台文，头家嘛拢用台语介绍。拢伫遐做，鸡啊、起面啊、树果，还有迄个鱼白。袂歹啦，会当推广迄个台语的文化安尼啦，嘛会当来了解一寡用传统的台语要怎讲。就是想要学台语，这位妈妈就带后生来踅市啊，也体验安怎说学语。放入去水内底，放入去内底啊落，出力落。陈小姐甲后生住伫英格兰，伫厝里主要是讲英语，也毋过全家伙仔转来台湾了，伊就开始甲后生讲台语。转来3个月尔，我咧学啊，就是你家讲伊拢听有啊，嘿。
现场有足侪囡仔对这种东公仔车最有兴趣，拢是第一道耍这种古早的佚佗物啊，阁有会使体验安怎印衫。太好可以了解。白衫印出台湾点心的图甲台文，伫这大推广台语文的，嘛有足侪甲台语的文字变成的产品。这唔若讲台语，阁会使写台文。台语其实嘛有文字，而且你只要讲会出来，就写会出来。阮会家讲台语，当然因着加减会讲台，就像讲，我调工做爱摇，逐拄就大家问讲，你一碗卖10块，我讲因为趣味啊。主办的台南古城联合工作室希望打造一个友善的台语环境，互百代世界拢会使一边耍一边食，大家拢来练台语，博感情，交朋友，嘛来感受台湾人的人情味。记者陈家军、赖伟做台南报道。已经接近休困时，咱来关心各地头的天气。基隆、台北、新北、桃竹苗31度到36度；台中、彰化、云林、南投、嘉义31度到36度；台南、高雄、屏东31度到35度；宜兰、花莲、台东31度到35度。金马澎湖29度到33度。感谢你收看下晡新闻，我是郭国正。下礼拜下晡3点咱再会，多谢你。